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呢，要先带你来看今天发生了哪些事。糖宝宝以特殊造型装扮化身为星球宝宝，和公益大使谢欣颖一起带领大家遨游星际。今年唐氏症基金会以与星球共舞为主题，推出多款中秋经典限量礼盒。谢欣颖不只出席代言，更拍摄公益影片，号召民众一起认购中秋礼盒。我真的觉得唐氏症基金会里面所有的礼盒，因为每一次礼盒我都很荣幸我可以抢先吃到，好羡慕哎！对，而且是很多，所以我很常会分享给我身边的朋友跟家人。是，你知道每一个人都赞不绝口，然后到有时候像节日或者像母亲节，不是会认爱那个认爱礼盒吗？就是我也会自己去订，因为我真的觉得这那么好吃的东西，你应该要分享给所有的人。对，唐氏症基金会中秋星球系列礼盒以唐氏症画家杨如婷画作为概念呈现，推出多款中秋经典限量礼盒，主打款月光森林双层绘本礼盒，以描绘海獭家族彼此扶持的概念发想。礼盒总共有七种口味，另外还有多款设计组合，让消费者无论送礼自用都有更多选择。那今年我们中秋的主题最主要是星球。那为什么会用星球来作为主题？最主要是我们糖宝宝其实他们很会画画，所以我们今天的所有的礼盒的封面都是用糖宝宝的画作。那我们如婷，那你看到的这些画都是如婷的画作，还有一些是我们名人小作所这些孩子的画作。那我们希望透过孩子的一个画作，然后在礼盒上那。让所谓的社会大众能看到，是孩子其实那么努力，而且他们那么天真，可以在画画当中可以表现，而且可以跟中秋的星球来做一个结合。反正基金会有四家的皮具工厂，还有十一家的小型作业所。那我们希望说，透过这些孩子，是让高中、高职毕业之后没有地方可以去，那我们训练他们能够未来可以进入职场。所以我们的小型作业所跟皮具工厂，让孩子都能够可以在这边学习工作，也适应未来怎么样进入职场。那他们也可以很努力的做一些糕饼，甚至做一些包装，甚至可以跟我们一般人来做互动，让他们其实可以未来可以更社会化，然后平常也可以在社区走动，然后让社区了解这些孩子是很可爱。那提供他们一份工作，是我们未来希望的一个最主要的想法。因为一个生长孩子，如果他能够赚钱，能够养家有工作，对父母来讲是一件他觉得很可喜的一件事情。那如果没有办法训练他们，那他们如果在家里其实又成为爸爸妈妈的负担，因为父母需要工作，那如果孩子在家里父母又不放心。所以我们为了让这些高中高职毕业的孩子都能够有地方去学习，所以我们创立了很多的皮具工厂或小作所，让他们白天也可以在这边一面学习一面工作，然后一面快乐交朋友。如婷就是画画能力很好，就是她是从小就有在学习画画的。那其实她在画画的过程中，她的画风是非常就是鲜明，而且有个人特色。那她在创作的过程中，其实老师基本上都会给她一些就是图样。那图样它其实会结合他的生活经验或是他喜欢的元素，然后去做搭配，就会产出就是他个人很有个人风格的就是画作。台北市劳动局长高宝华与社会局长姚淑文也到场支持基金会，并大赞糕点美味。劳动局长高宝华更当场认购十盒中秋礼盒。我们投入在小朋友身上50万，但是他一生的产值平均来讲会是八倍，就从我开始可以做事啊，可能18岁开始做到45岁这段时间，产值是平均是8倍。所以，如果我们用这个角度去切入来看的话，我们应该放更多的教育训练的成本下去，因为它可以减少了非常多其他的社会的资源，尤其是医疗资源，把那些医疗的资源移到了这个教育训练的费用。我想这应该是蛮好的一个做法，而不要因为他没有办法工作，待在家里面，相信他比较容易生病。那比较容易生病，医疗资源
社会资源用的就非常的多。蒋市长其实在上任之后也一直针对于身障的孩子能不能给予更多的社会福利的支持一直在努力，所以我们现在目前上来讲的话也把它当作是一个优先部件的措施。我记得我们在盘点这个南港的这个机场的一个据点，我们希望在这里面做什么样的社会福利，但是呢市长马上拍板优先给身障。那我想我了解我也能够知道为什么啊，因为我们希望把最佳的据点给我们更多真正需要被照顾的对象。好，但是因为在整个社会福利工作上我们真的要面临很多的一个挑战，我们也真的很感谢大家一起来协力。今天有很多的家长，其实大家都是在分享你的经验，贡献你的爱心，然后甚至走出你的热忱，一起来帮助我们。其实今天我们虽然是因应中秋节，但是各位，我想今天在座的所有企业都不要忘了，其实我刚刚特地跑去，我是一个爱吃的人，所以我马上跑去看我们的商品。我们除了中秋月饼之外啊，其实我们还有什么芋头酥，那甚至你还会看到有所谓的瓦煎烧，还有蛋卷，还有咖啡。所以平常的时候其实企业不用等到中秋节才来买，我们其实平常下午茶时间都可以把它购买好然后买满。唐氏镇基金会中秋礼盒每盒399元起，一盒月饼可以品尝到3到7种精选口味。除了8月30号前订购享有早鸟优惠外，企业订购也额外享有大宗优惠。欢迎踊跃认购，让中秋送礼也能做公益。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就马上贴图贴什么，然后他到现场马上跟我联络。那这个不管速度也好，效率也好，实在我真的要讲，所有的群组里面最好用。为什么里长会大赞台电建立的赖群组沟通呢？原来是一次的里区危机处理，让李纯霖里长大赞台电服务效率与品质，在群组反映事项几乎是秒回应，缩短与公部门的距离。其实我讲一个例子，就是前几天的台风。对，那一个里民跟我说，因为我里内很多大树，那有一个树枝很重，它不是整棵树倒，只是一个树枝压到你们的台电的电缆线。可是再一阵风，也许整个就跑。那里民就带给我。我当下不瞒处长讲，我在想说，我要打1911嘞，还是1999，还是直接请委员的主任，是不是时间上会缩短，会更快速？就我想，试试看，真的是踹踹看哦，不瞒您说，我的心态要接受考验，对，要接受考验，我就踹踹看，没想到你们的承办秒回，收到。这个我要跟他肯定一下，我不知道那个承办是哪一位处长，我要跟你讲，他马秒回。对，那我想秒回大概要拖个1-2天，因为我们别的什么公务群组会这样。没想到第二天早上他就电话跟我联络，里长点点点已经完成了，太感谢太感恩了。所以这个群组真的是非常的好用，这我一定要肯定，我看你们1911可以撤了。台电北市区处110年就建立民意代表赖群组，分别有立委、议员及里长群组，由巡修部门主管担任群组班主。里长常在上面反映停电、路灯不亮、孔盖不平、施工时间安排等问题，透过群组值班人员及时回应与处理，公开透明的廉政服务获得里长们赞声。是电力突然间的，就晚上停电了，当在晚上7点多停电，大家在家里。正热的都回到家了，开了冷气了，一停电了，在公告群组上面就马上就及时反应，值班室的就回了，我们已经知道了，车子在路上了。你知道这样子跟李明讲，车子已经马上就到了啊，讲完没有才没有5分钟，车子到巷口了。你说他们有说到我们在反应啊，李明就会觉得说，透过里长，那直接跟台电反映，这个就不用透过立委去跟议员去协调，请议员来打电话给台电，然后再请台电派车到我们这边来。这个串起来不是说议员不好，是因为跟台电的互动，所以我们让很多新的里长、新当选里长，每一次的里长新当选以后，他这一届当选以后，他知道怎么反应，知道怎么去沟通啊，知道怎么让里民知道说台电的运作，这个赖的群组的运作。群组也提供台电即时讯息，像是台风来临时的防台相关工作、停复电抢修进度、计划性停电通知等，方便里长掌握停电时间通知里民。当然，我们也了解说，我们第一时间，
接触到这个停电通知，我常常通知，我们当然抢修要快，可是我们要体谅现场停电的市民，所以我们内勤的主管一定要第一个时间告知，现场的里长最新的讯息、最新的进度，然后到了现场，现在我们能够拍照的都传回最新的相片给里长，因为有图为证，有图为证说话是最清楚的，哦，因为我们都有拍相片，那甚至说。很多的困难度，我们用短片也录一个影，了解说那个下面的真实的情况。因为很多人讲说，啊，为什么会修那么久？那我们会拍一段短片。那现场因为地下挖开，我们台北市都是下地，工程的困难度让里民也知道当地的情况。那这样下来，我们老实讲，我们这三年我们台北市的供电品质、停电的可靠度也提升了很多，对，哦，改善了很多。这里停电了，他抢修完了。不是这样就结束哦，他们就会派工程车一个礼拜来两次，每个点再多查，那需要哪些换东西的，不用停电的，他们就去检测。所以我们每次停电通报看到他们以后，他们那天停电完复电了，可是第二天、第三天他们都还是到线上来，都不是抢修完就没他们事，而且他们进来规划，这个应该增加什么，这个应该怎么做。就是说，我们知道事故点，虽然我们复电抢修，但是我们就是因为这个点，就要去找这个地方的线路有没有改善的空间。那最好的方法就是昨天才发生，找里长来了解说，哎，这个地方可能这里有大楼，或是这里用户变多了，用设备变多了，那我们这个地方可能要再找一个地方扩增或改善或抽换那个电缆，那另外一个改善工程就可以设计出来。那里长也知道为什么我们要改善，因为他知道。前几天发生这个事情，所以事实上台电，尤其在我自己在大群组里面看到，真正发生突然间停电，然后抢修的速度都非常快，几乎大概一个小时大概就可以抢修完。重点是他们这些频率越看越少，他们现在通知我们的都是有工程，都是计划性的工程，计划性的工程让里长知道，你一个礼拜前就知道。我下个礼拜起，我们这哪一条巷子要停电，哪一条要做什么工程，我在前一个礼拜我就知道，啊，我就可以去协调，去通知我所有的被影响到的住户，啊，他们就会减少他们的民怨。这个公开透明的双向沟通管道，提供及时危机处理，同时强化供电服务品质，也是廉政成效的展现。记者翁允俊台北报道。身份证之后报错了，还要告伊，哎，大平姐，你幺幺啊？不只是谎报身份证，警方一查更发现，这名朱姓嫌犯竟然是窃盗及毒品通缉犯，随身背包还被搜出毒品海洛因、安非他命及吸食器等。内湖分局东湖派出所方面说明侦办经过。本所同仁担负路口安全大执法勤务，于东湖往汐止堤外便道，发现朱姓犯嫌骑乘机车违规跨越双白线。上前盘查，发现犯嫌谎报身份证字号，且眼神闪烁。后来哦，查证人被无误后，发现他是桃园地院发布的窃盗以及毒品通缉犯，并且哦，在其随行背包发现海洛因、安非他命、吸食器、针筒等。全案需由本分局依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请市立业署侦办。有毒品在他后面。警方当场将朱姓嫌犯上铐逮捕，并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士林地检署侦办。内湖分局方面表示，为了贯彻扫荡毒品决心，将持续加强查缉各类毒品，同时向上溯源，向下刨根，全力打击贩毒集团不法犯行，还给民众安心的生活环境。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家长带着小朋友用色笔在古篆中填上缤纷色彩，作品充满童趣，更是独一无二。松山区公所特别在暑假期间举办新移民亲子古篆彩绘班，邀请书法老师陈文树带领亲子透过彩绘创作，将色彩融入书法挥毫中。由于古篆字体类属绘画字体，小朋友描绘完自己的名字都觉得很有趣，也特别有成就感。我的作品是，就是猫咪在喂饲料。哇，猫咪在喂饲料，上面还有什么？还有萝卜、蜜蜂，还有鱼。哇，还有鱼啊，还有你的王玉泉。哦，你的名字对不对？
参与课程的学员有来自中国、香港、印尼及越南的新移民朋友。学员们表示很感谢松山区公所举办这样的亲子课程。由于现在小朋友接触书法、拿毛笔写字的机会很少，活动把书法和着色绘画结合在一起，增加小朋友的兴趣，是过去没有体验过的亲子互动。而松山区长游竹平也莅临现场，感谢学员们支持区公所举办的新移民课程，也看见父母们都很用心陪同孩子在亲子课程中一起创造回忆，一同成长。一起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这个宝贝班哈。那老师呢，今天特别帮大家准备了每一个人的名字，还有特别一些设计，然后旁边有一个示范，是我们的承办人的样板。我相信这样的课程一定非常的有趣。那也希望呢，各位小朋友、大朋友在今天的这个课堂里面都可以学习的很棒。松山区公所每年都会规划多元的新移民课程，欢迎民众持续关注松山风情松山区公所脸书粉专，最新活动或课程讯息都会第一时间在粉专公布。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面临学习、家庭与社交生活的挑战与变动，青少年容易充满不确定的压力感。为了帮助青少年建立积极的心态与培养心理韧性，台北市卫生局将举办亲子攀岩体验活动，鼓励家长利用暑假期间带孩子从事多元活动，建立正向的亲子互动。攀岩其实对于大多数的青少年而言是一个很新奇又有趣的一个新的刺激，那能够激发起孩子的自发性，同时又可以兼具十足的挑战。其实在面对不习惯的高度跟未知的体验的过程，我们可以观察到孩子有些不同的个别反应。举例来说，有些孩子他可能会需要比较长时间的观察，看看其他的同学是怎么爬的，其他同学的心情是怎么样，那他可能会在攀岩体验的后半段才加入。那有些孩子很明显的，他在还没有开始之前就已经跳上那个墙面了，他已经迫不及待了。所以在攀岩的过程中，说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个别的差异。那同时间攀岩这个体验，其实也可以看见他们在面对一些力不从心的状况中，假如说我们有一个攀岩的目标，但学生没有办法达到的时候，每个人的反应也有所不同。像是有些学员他可能会有些挫折啊、生气、担心、难过，或者是有些人他会越挫越勇，爬不上去就持续的一直尝试同一条路线。那有一些成员也是他可能爬不上去这一条线，那他就去尝试其他的。所以我们其实也可以看到，在父母的回应孩子的方式的过程中，也可以看见孩子的适应性其实也有他自己的不同。那在后续攀岩后，我们有一个讨论的环节，我分为家长跟孩子两块来分享。在孩子的部分呢，我们是引导青少年他以无感的方式来分享刚刚攀岩的经验，去整理一些攀岩的事件，那再从事件中延伸至他的一些情绪。攀岩的过程中可能有些挫折、有些成功、有些兴奋开心的情绪，以及背后他们让他们去思考自己的需求是什么。那我们也透过小组的讨论反思，
孩子在攀岩的过程中经验到一些困难，以及他怎么去做一个合适的情绪调节的策略。卫生局表示，青少年时期在大脑与生理功能的发展、自我概念与社交圈的变动等都面临新挑战，使青少年更容易感受焦虑、忧郁或易怒，可透过三个面向因应变动压力。青少年他在成长的过程，除了面临家庭、学校以及 社交的一些发展，他面临了很多的一些变化以及挑战。那所以我们希望说，透过这些青少年他接下来的一些身心发展的过程，我们有给一些建议的面向，然后供给各位家中的孩子本身自己还有父母亲的一些参考。首先，我们会希望青少年能够建立一个规律的作息，规律的生活作息。那这个规律的生活作息，当然就是要吃的营养，吃的均衡，睡得好。那第二个呢，我们会希望能够培养一个良好的运动习惯。第三，要发展适当的社交生活。那因为青少年期间，除了你要能够运动，那去培养自己的一些兴趣，那建立一些良好的社交生活圈，发展他的一些比较正向的人际关系。卫生局八月份办理青少年亲子攀岩活动及青少年自我成长团体相关活动资讯，将公告于社区心理卫生中心官网以及脸书粉丝专页，欢迎报名参加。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行政院长陈建仁拿起话筒，惊喜发现里面传来作者的声音。这是亲子天下在松山文创园区举办的 Open 图书馆特展，携手15组海内外童书作者与会者，以及5组人气童书角色，包括怪杰、佐罗利、动物警探达克比、小火龙兄妹以及小行星乐乐等，打造一个充满想象力与创造力的奇幻空间，也呈现亲子天下15年来致力支持本土童书创作的成果。每一年的出版物里面，50%的作品要来自我们在地的作者跟作品。那我们也同时希望能够帮助过往在资源上相对弱势的这个本土创作领域里面，我们希望花费更多的力气跟资源，能够让台湾的创作者被更多的大小读者们看见，被更多的人喜爱。那因为这样的初衷，累积了18年的资源，带来我们丰沛的这个 IP 600个品项全版权的运营。曾以共同作者身份出版过童书《小大人的工位素养》的行政院长陈建仁，对童书作者将艰深的流行病学知识童书化相当佩服。是一个大学学者哈啊，能够有荣幸哈，而且很喜悦的能够跟我们的童书作者一起来做。我看完了他们的创作以后，我觉得说哇，我要跟他们学习的很多哈，这个很艰深的知识哈，透过他们的转写，然后呢，透过他们的这个绘图呢，竟然都能够很了解。我回去，很多的朋友都买了我的书以后呢，他们就说，哎，这个陈老师，这个东西哈，有一件事情很重要，就是一定要亲子共读啦。小朋友可以在里面找有多少个鬼这样。打破以往静态展示及单向阅读的方式， Open 图书馆特展除了有与作者互动的区域外，更把童书角色及故事内容立体化，让大小朋友亲身体验作者行述的想象世界。在这里面，你可以进到达克比的世界里面，仿佛吃了缩小糖一般。在这里面有巨大的充气的草丛，所以你可以在草丛里面穿梭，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体验哦。那当然呢，还有在我们小年龄段小朋友最喜欢的乐乐的展区，在这里面呢，你可以享受就是台语剧场的演播，同时呢，也可以在这边进行绘画的创作。当然，如果你的胆子很大，非常有勇气的话，我们里面呢也有鬼屋的场景，可以在这里面进行探索。所以小朋友进到鬼屋的场景，我们的小火龙的恐怖学员里面呢，你可以去翻找一下，在可能里面有角落，或者是在时钟里，或在抽屉里面呢，会有鬼怪直接跳出来挑战大家的勇气哦。那呢，所以呢，在这里面呢，我们都希望所有的大小朋友都可以在这里面找到童心，然后找到想象力。像进入达克比展区，就好像被缩小灯照到一样。巨大的草丛及各式昆虫处处充满惊喜。作者胡妙芬也分享，为什么以鸭嘴兽创作出达克比警探这个备受小朋友喜爱的童书角色。因为我需要一个可以上山下海到处去办案的
动物警探，那时候我就开始去搜寻我的脑袋里面有什么动物可以符合这样的条件，而且又非常的可爱，那就是鸭嘴兽，所以我们就创造了一个达克比警探的角色。乐乐展区则是有台语剧场及蜡笔彩绘，亲子天下将台语与童书结合的做法也获得行政院长陈建仁大力赞许。这就是让我们的孩子可以了解说我做台湾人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事情，我感觉这个就是很重要，所以说国家语言的这个发展，亲子天下也进来了这样的一个场域，我觉得是很了不起，要谢谢我们帮我们来推动国家语言的发展。陈建仁表示，阅读是孩子认识世界的一扇窗，童书则是小朋友实现梦想最好的开始。 Open 图书馆特展将让大小朋友打开感官想象，享受创造力的无限自由。这项特展从即日起展出到8月27号为止，欢迎亲子在暑假期间一起来场难忘的冒险旅程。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一切平安顺利，一拜。南港高中综合教学大楼动土开工，台北市长蒋万安和议员里长师生们及时开拜铲土，一同见证历史时刻。大楼新建提供师生更友善舒适的交流场域，对教学品质提升有所帮助。南港高中是一个历史非常悠久的学校，民国56年就成立，那经过历任校长大家非常用心的办学，到这几年我们有数位科学实验班，有国际人文实验班等等，而且在体育方面的表现也非常杰出，包括田径、体操，还有轻艇、游泳等等。而且我还记得我们南港高中轻艇队的同学参加我们今年台北国际龙舟锦标赛，拿到了高中组的第一名，非常厉害。我今年也有下去划龙舟哦。我原本是期待我们消防局同仁跟我一队，现在我要请南港高中轻艇队的同学跟我一队哦。这年轻朋友真的非常优秀。当然，这一次我们综合教学大楼主要原本是科学大楼，但非常老旧，而且经过鉴定哦，氯离子偏高，也就是所谓海砂屋，所以在考量师生的安全以及耐震的系数哦。我们决定重新改建，那在107年当时就已经拆除，但经过了一段时间哦，今天终于能够动土，我想这真的非常的不容易，也是靠很多我们在地许多不只是校长师生一起配合，我们议员共同的支持，预算的通过，还有里长们共同协助，才能让今天南港高中以及港中人期待已久的综合教学大楼能够正式动工。我们预计在115年能够完工，当我们希望能够如期如时的完成。综合教学大楼的原址呢，其实是我们的科学馆，从105学年度开始由威蕊校长开始拆除，然后规划设计，也通过第一次的审查。那108年我接掌南港高中之后呢，我们呢走过了变更设计，也走过了疫情，在全体的同仁的合作以及公务局新工处的协助，教育局的指导之下，那我们今天终于要这里进行动土的典礼。那这也非常的非常在这里非常感谢各位贵宾莅临，来一起见证南港高中未来新世代学习空间的正式的诞生。综合教学大楼将规划地下2层停车场及地上5层教学空间，建构多功能教学建筑，并导入绿色设计概念，取得银级绿建筑标章。为了顾虑到整个发生学校在整个在校务发展上面发现的教学空间有点严重的不足，同时还有很多很多未来方向没有办法在这样的既有校舍里面去做发展，而决定了我们在原本的这个科学大楼这个拆除的基地里面，我们新建地上5层楼、地下2层楼的综合教学大楼。工程团队，这个案子是由主办机关是公务局新建工程处，下办机关是南港高级中学，设计建造建筑师是启达联合建筑师事务所，施工团队是远硕营造股份有限公司。
工程概要。南港高中位于本市向阳路及市民大道交叉口，北侧是玉成公园，那南侧就面临的这个市民大道，那可以沿着昆阳街跟捷运南昆阳站去做连接，周围的公共设施包含了台北流行音乐中心以及三铁共构的南港车站。整个案子要新建地上五层楼、地下两层楼，总楼地板面积大概3124坪左右。那使用用途在地上层包含了普通教室24班、360人的阶梯讲堂以及风雨教室。地下层，对不起，我们字打错了。地下层的话都是汽车停，都是停车场。那包含了汽车停车位49席以及机车停车位91席，预定完工是在115年的2月。那整个的工程效益，我们希望，陈荣根刚刚跟各位报告的，我们在设计的时候，我们以开放式校园为主轴，将建筑物的量体以及开放空间，我们做集中设置，来符合到未来学校20年甚至30年的整个的学校的这个发展。同时，新建完成之后，提供了一个安全、更便利的一个教学空间，让学生们在新空间里面去做新的学习，而有更好、更好的成就。最后，我们在里面提供了很多的这一些的这个半户外空间也好，或者是等等这些交易空间。我们希望高中学生们在这样的一个生活社会化里面，多一点空间可以让他们去做一些生活上的一个交流，在同侪之间，未来在出社会之后能够有更紧密的一个联系。蒋万安不仅指示工程要如期如职，也开玩笑说签很多金铲子，因为拿到他的金铲子的人都会生3个。记者问俊、张启腾台北报道。警笛声大作，远警骑车急奔现场。原来这一名半裸醉汉竟然在车水马龙的台北市中坡南路当街持刀砍人，造成路过的机车骑士与乘客共3人受伤，幸好经送医后并没有生命危险。现场则有热心民众协助压制嫌犯，警方也立即上前将嫌犯逮捕上铐，并进行酒测，酒精浓度超标。信义区中坡南路发生民众酒后伤人案件，柯姓犯嫌傍晚饮酒后持菜刀于路口砍伤路过民众，分别造成3名伤者颈部穿刺伤及多处刀伤，所幸未造成生命危险。案发当下，路过民众见义勇为，协力制服柯嫌，警方到场后立即压制上铐。由于这名51岁的柯姓嫌犯曾遭查获毒品，警方一度怀疑他是因为吸毒导致情绪不稳，不过在他身上并没有搜出毒品。警方已经将柯嫌依杀人未遂、伤害等罪嫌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后续经检察官声押获准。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大安区健康服务中心与台湾科技大学及专业营养师合作，以国民健康署公告的我的餐盘6大营养素制作深入浅出的营养桌游牌卡，借由和营养师的游戏互动过程，让长者透过考营养、抽早餐，学习正确的饮食营养知识，让长者在能够理解这个均衡营养的这个认知的部分呢，能够更加的轻松，容易学也容易记，然后进而能够落实在这个日常生活当中，它能够就是好像变成习惯一样，然后吃对东西，然后对身体有帮助。那希望让这样子的一个认知课程呢，不会太过无聊，然后也应用桌游的方式呢，然后引导就是长者到我们社区里面，就是一起来学习这个营养均衡的一个认知。那其实研究团队在研究的前期就发现说，其实长者他们在吃早餐的时候，其实都一直吃的不是很健康，所以我们就透过早餐的议题，然后并从共餐的活动切入，去发展出一个工具包跟一个行动的方案。那其中就包含说自助取餐，然后还有营养课程跟游戏等等的一连串的活动。那其实长者对于我们的设计的一个排卡跟工具，其实反应也都非常的良好。那整个研究的结果也证实说，长者在这一方面的饮食态度有一些提升跟改变的一个情况，这样子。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个工具包，可以让营养师有一个更有效的教学工具，可以让这个教学可以落实到每一个社区当中。大安区健康服务中心111年便办理4场桌游乐龄活动，总计共有102名长者参与，满意度高达97.8%。参与过的里长与长者对于活动都给予相当高的肯定。我们一路的在这样子的研发当中呢，
发现长者真的除了缺乏运动，也缺乏他们的均衡营养，尤其特别是在早餐。我们现在面对大安区的独居长者，不要说是独居啦，双老的独居也算独居，可是他们的这种作息哦，太简单了，都把它简化到完全在吃的这方面，不但没有均衡营养，甚至于简化到已经失去那个营养的作用。所以在这个构想当中，我经历了这样快一年的时间，发现我们如果能够透过有一些新的构思，引发他们能够有趣的去做出他们注重自己的营养，其实这个是对他们来讲健康的第一步。怎么样吃才健康？营造吃的快乐气氛，在脑筋里再把六大营养素记在脑筋里，然后最重要的是，我们现在看到了，我们会互相鼓励，啊，你今天有吃健康吗？这就是应该要在社区落实的。最重要的，我们还有民众为了这一堂课还去买了健康餐盘，好，表示这是值得推行的。好，他们会说半鱼半肉一掌心，好，要怎么样不会肌少症，他们背起来了，坚果种子一茶匙，好，这两个就够了。好，肌少症还有失智，我觉得这样就够了。八月份举办的五场乐龄健康享受好时光活动，即日起接受报名，以居住在大安区65岁以上的长者优先，欢迎踊跃报名参加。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防及非法机上盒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界限内戏水的话，我想应该就会有一个比较安全的做法。再来就是救生纸，对不起，再来就是救生纸请模式。我在昨天一到现场的时候跟他们讨论。市长谢国良在基隆市议会备询报告三死溺水意外案时，不禁悲从中来，当场泪洒一场，忍着悲伤情绪，边啜泣边报告市政府预定提出再度暂时开放大五轮沙滩的6项检讨改善想法。如果民众一时之间有议员高喊市长加油，这是意外事件，市长不必太自责。这个鼓励一下我们谢市长，不需要自责太深了。目前我们大五轮沙滩的管理办法是沿用前朝，从张市长任内开始就是这样做。评估之后可行的话，是不是可以把警戒线再内缩，当整个安全性够的时候再来恢复原有的警戒。我再来最重要的所有的警戒，我想我们也不愿意看到市长刚刚那么的自责。我想如果真的有民众在玩的时候，有时候可能一时不注意或是太高兴而超越了警戒线，那么试问我们的公权力在哪里？的救生员、救生教练也都一直在当场的所有的游客也都看到说有这个救援事件，有出了这个状况，但是当天这些游客有没有离开？
我们的救生教练就算请他们离开或驱离他们的时候，他们有没有听从这些救生教练的规劝离开我们现场？所以我的意思是说要跟市长建议一下，我们这些救生员教练到底有没有这个权利来请他们离开我们现场，或者是有这个权利请他们不要下水。也有议员认为市长真情流露，但是身为基隆市的大家长，需要在此时此刻扛下责任。我们看到市长真情流露，但是我也要提醒，遇到这样遗憾的事情，会难过，会动容，是人之常情，大家都会如此。但市长，我们需要你做的不是只是一个一般人，你是这个城市的市长，所以你该扛起的责任，这个才是你身为市长应该在此时此刻更在意的事情。当下接到讯息的时候，你到底做了什么？而不是憾事发生了之后再来议会，觉得说啊，我深表遗憾，深表痛心。这是三条人命呢，这是三条人命发生的事情呢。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重点不是在于我们到底要检讨什么，而是重点是我们在以这样的一个事件，我们是否在面对所谓的危机的时候，我们的危机能力、处理能力到底在哪里？所以这个才是我觉得今天应该该明确来讲的。因为今天不只是可能到五轮沙滩会发生意外，在其他甚至在台风的时候，我们有可能发生相关的意外。市长，我有一个很大的疑问是，为什么我们要封锁我们的海域七天？所有的海域七天，这件事情它的科学根据在哪里？我刚刚的发言也有提出疑问。在封锁海域七天，这个科学根据是什么？难道我们要请道士来进港吗？来进海吗？还是我们要做其他的祈福仪式吗？这七天它的依据是什么？市长其实已经提到很多，我们这几天正在准备处理这整个外木山安全的问题的方案，我想有专业的团队一起来协助，应该没有问题了。但是我希望市长可以纳入我的刚刚提到的一个建议，相关的商家他所受到的影响，我们市府会怎么样来沟通来协助？我希望市府可以重视一下周边商家的权益。由于市长谢国良提出市政府再度暂时开放大五轮沙滩六项想法，会在跟市政府团队开会后才能做成最后决定，因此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在听取议员质询后先做成决议，请市政府通盘检讨基隆市所有水域安全，避免憾事再发生。请市府参考议员建议，通盘检讨本市所有水域油气安全及救援应变机制，避免憾事再次发生。记者吴俊松机动报道。大五轮沙滩一天内接连发生溺水事件，造成三死的意外事故，基隆市议会全体议员们都非常关心。市议会临时会上，市议员也很关心基隆市政府和北关处的责任归属问题。观光局北关处的出面来，引起讨街的幕后的老板呢，权责单位呢，我们是维管呢。所以在这边呢、我想我们在这边检讨的话，我们有没有看过说北关处的观光局的没有嘛？市长应该无人来，咱市长搁第一个搁招的，搁坐我看媒体报告，他还坐着那个橡皮艇呢，还出去看呢。那大老板权责单位到目前还没有能力，还没有出来。我想要检讨的太多了啦。终究会有一个问题要厘清是，大五轮沙滩的这个沙滩夏季救生服务，其实你去查标案系统可以知道，我们几乎每年都有，从108年75万一路逐渐上涨到85到86万元。那确实，我们从109年开始，连续到今年都是由基隆市的水上救生安全协会来做负责。可是委外它当然没有办法作为一个降低风险或意外发生的一个主要的措施，完全没有办法。所以我觉得第一个可能就要由市长来说明，是说在救生这一块，救生跟救护，我们跟北关处的分工到底是什么？主管单位基隆市政府官消处也提出说明，外木山海岸沿线系属北海岸观光风景区的范围，目前来讲的话，
除了那个岸上，除了湖海滩及井水啊、哦，这两个地方是由北关处直接管理，那其余的部分哈、哦，是由那个市府好、哦、来进行管理。那双方的关系系属合作的关系。另外，也有议员质疑香蕉船经营是否合法，市政府是否有督导呢？过去我们在文沙山那边并没有业者在那边执行橡胶船的一个出租，但我们市长有提到，橡胶船业者并没有向市府任何单位申请，那表示说这个业者就是违法营业。如果违法营业，现在我们知道将要比较营业，问题是当地业者、当地商家多少人提出向市府反映说，有业者在沙滩上在做香蕉船跟帐篷24小时扎营，在那边营业的时候，为什么我们市政府相关单位都没有处置？对于这个问题，基隆市政府官销处同样回应议员的质询和市政府的立场。我们并没有委外哈、哦，让业者来乘坐沙滩、沙滩游具、游具还有阳伞等业务。那我们之前呢，据了解哈、哦，我们哦之前已经有去驱离过两次，哦，那如果他们还有这个现象在沙滩上哈、哦，在占领沙滩哦，那并营业的行为，我们将依那个观光发展条例哈、哦、第63条哦来予处分。那我们会会同那个司法警政单位一起来执行。但是也有议员提醒，重点在于如何防止后续溺水意外再发生，而不是一味要求市府清查店家，不然最后问题还是会回到市议员身上。咱市政府该做的工作需要做，但是真多物件议会所建议的，那是每一个议员的责任呐、啊，因的责任，因会使安尼讲。但是有一挂工作是会使做，袂使讲。啊！但是我感觉咱真趣味的，好，你要求市政府严格执行，那要严格执行哦。大五轮迄抓，迄个路的厝，所有都是不合法，所有都是不合法哦。你要叫市政府去严格处置，会使无？市政府啊，我听恁的，我严格处置。我跟你讲，遐个商家店家都爱找你啊啦，伊会来找你啦。第一，土地毋是因的，土地拢别人的。第二，你的建筑物有合法无？拢无合法。你做生意的这个营业登记证都有合法吗？也没有合法。所以我是希望说，不要再去讲这些有的没的。记者吴俊松机动报道。车辆进出频繁的爱一路和中二路口，13号晚间，民众发现路面上出现一个坑洞，政府接获通报，挖开一看，却发现顶板盖水泥裂化相当严重。原本只是一个小坑洞了哈，那但是我们认为旁边的一些钢筋有裸露锈蚀的部分哈，那所以为了安全，我们是用整个区块做一个打除重建的模式来做处理。路面出现坑洞，下方就是涵管和旭川河，万一有车辆经过发生了坍陷，后果不堪设想。市政府公务处紧急封路，派出了怪手机具开挖，又在距离5公尺的路面也发现同样情形。一个位置刚好是因为它有一个排水箱涵，直接要接到那个旭川河，所以它是两个空间的一个接合点。那个地方的一个受力，可以承受的一个面积比较小一点，所以它那边的承载力会相对比较大。那刚好是从那一个交接处有做一个破损。近年来，爱一路周边有许多的重大工程陆续展开，爱一路又是联络市中心的重要道路，大型工程积聚进出频繁，导致路面承受重大压力。我们整个爱一路的外侧车道全部都是在河道上面，所以其实它是一块一块的顶板去架构起来的。那这一个区块，我们的研判应该是在比较多的工程车辆有进驻的状况，所以说它当初的承载力是比较有一些负荷的一个问题。
政府将针对破损顶板进行修复，预计要在9月30号才会修复完成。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这里是基隆市五轮国小大门前路口，急需行人号志维护学童上下学安全。在立法人蔡适应协调台电、基隆市政府以及对面社区建商下，已经获得初步结果，工程设计将在一周内送到基隆市政府交通处审核，期盼能赶在9月开学时完成行人号志设置。这个国小的这个红绿灯案已经拖了好几年了，那今天已经做到最后的确认，那我们施工的厂商要以一个礼拜来送件，那到我们交通处这边，那希望他赶快的核定，那尽量在我们九月初来完成，才不会影响学童的上下课这样子。那我们以在地的这个建商的回馈的部分啊，很感谢他们这样子来做回馈这样。另外，针对五轮国小与五轮国中前的五轮街通学步道改善案，在立法人蔡适应争取中央补助上千万元经费后，目前全案由基隆市政府教育处设计中。蔡适应希望能邀请在地里长参与，将地方和家长的意见纳入，让改善后的通学步道能确实达到地方的需求。我们五轮里周边的各个家庭小朋友都是要走这个人行道来上学。那其实这几年呢，我们一直在周边的发展的过程中，希望可以争取通学步道的串联改善，以及我们的红绿灯的增设。那也很感谢说，就是各个单位一起来讨论，努力来促成这件事情。那希望说，在今年度的时候，可以把这个红绿灯增设完成之外呢，还有包含蔡适应委员跟基隆市政府一起来进行改善的这个通学步道，也可以尽早完成。适应在中央有协调的结果，第一次核准了7个案子，后续再核准是3个案子。那我们国小通学步道也是其中一件案子。那目前基隆市政府已经收到中央的核定公文，那预计要先做规划设计案。那适应在这边也特别请我们基隆市政府未来在做规划设计的时候，除了学校的方面参与之外，那我也请他们特别来通知每一个学校所在地的里长们，也请他们能够来参与规划设计案，到时候有相关的意见可以一并提出来，让整个的规划设计完成尽善尽美，那未来在工程的过程当中也能够更加的顺利，减少更多的阻碍，让整个学童步道的安全能够更持续更进一步。蔡适应表示，在7年多的立委任内，已经争取改善中一路等多条重要道路，也透过台电电杆下地以及自来水管线汰换，协调与基隆市政府配合人行道改善，期盼透过行人设施的优化，提升校园周遭环境，也守护学童上下学安全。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在安乐路一段旧面粉厂的这个路口斑马线使用率相当高，每天都有很多民众经过这里到附近的安乐市场采买。但是当地居民反映，这个路口没有交通号志，加上安乐路一段的车速很快，过马路往往险象环生。安乐这边是很危险的一个一段路，因为你们去安乐市场、去安乐区都要从这边过去，所以这里一定要有红绿灯。民众大部分这个需求是说，过这马路要到安乐超市啊，安乐市场有一点困难呐、所以说要先把绿色斑马线做起来以后，就包括车辆、行人通行比较安全。基隆市议员郑文婷接获民众反映，特别安排市府交通处等单位到场会勘，设法来改善这个问题。现场的交通状况是比较复杂的一个状况，所以大家认为说从善如流，先暂时以画设绿斑马的方式来提高用路人的这一个警觉心，有行人在斑马线上的时候要保持这一个高度的一个警觉，必须停车等这个行人通过之后再继续往前来移动。那至于现场要不要加设一个闪黄灯的一个号志，我们就交给交通处基于他们专业的考量来做最后的一个裁夺。由于这个路口附近有一个大型的新社区和公车站牌，加上买菜的需求，因此现场观察过马路的民众相当多。市议员郑文婷也提醒驾驶人，经过这个斑马线路口要礼让行人，维护彼此的安全。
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终结者诺克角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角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及非法机上盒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终结者诺克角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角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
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请坐。叫什么名字啊？小不点。你有哪里不舒服吗？妈妈现在打6感疫苗。嘿，不要怕，只有1点5。请问您叫什么名字啊？陈时中。我也要打流感疫苗。爷爷是大人，也要打疫苗哦。对啊，打疫苗是预防流感最好的方法，不管是小朋友还是大人都应该接种疫苗，保护自己的健康。快打流感疫苗，还健康哦。大家好，我是蔡美玲。108年的国旅所得扣免缴加国旅平台申报期间，自109年1月初1日开始，到109年6月初5日为止，扣缴义务人给付国旅所得开立的扣免缴加国旅平台，会当透过网络方式办理平台申报，无受时间、空间的限制。一经过上传成功，就完成申报程序，省时阁方便。大家会记得到财政部电子申报缴税服务网站下载国旅所得平台资料，申报系统软体哦。有人在吗？救命啊！你好，我是主家总厨的轰炸员。政府透过逐个月人力资源调查，掌握就业甲失业的状况，来做施政根据。我是轰炸员，请支持人力资源调查，